接着带你来看到仙掌杯跆拳道锦标赛日前在中正体育馆盛大举行，但其中却上演了吸睛的一幕。悠悠组的两名选手懵懵懂懂互踢比高下，而下一秒蓝色的小将疑似因为护具太重倒地后却起不来，当场石化的模样引发全场爆笑。而影片 po 上网之后也吸引了大批的网友分享，而这三岁的小萌孩也一战成名。裁判一个手势预备开始，两名小萌娃在体育馆内蹦蹦跳跳，但他们不是在玩耍，而是要来比个高下。右边稍微高出半个头，穿着红色护具的小选手，眼看大家都在看，可不能落轨。一个出脚踢中蓝头盔小萌娃的头，他重心不稳，一个倒地，下一秒全场瞬间被萌翻。跆拳小萌娃懵懵懂懂倒在地上起不来，活像个迷你大头公仔。裁判哥哥也融化，藏不住宠溺笑容。而悠悠组跆拳赛也意外成了网络焦点。这场比赛办在花莲中正体育馆，县长杯跆拳道锦标赛赛外赛，悠悠组也出战，但没有嘶吼声，只有欢笑声。因为两个小小兵越认真，全场笑得越大声。比赛影片被 PO 网吸引2500次分享，网友留言只说裁判哥哥也笑得太开心，我也想去抱一下啦，这是比谁可爱，不是比跆拳道吧。儿子萌样爆红，妈妈在留言区现身加码 PO 出照片，表示儿子有三岁了，只是比较小只，第一次比赛，谢谢叔叔阿姨的爱戴。观众笑到喘不过气，短腿踢踢努力进攻，专业架势媲美金牌国手。不过倒地后瞬间石化的可爱模样，还是让人会心一笑。接着报道。